回事？你干嘛去啊？巷口街灯待在角落，陪着我们沉默。你骗我！你不是说天乐出事儿了吗？我没骗你，我只是想在你回来之前做好所有的准备，给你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求婚。少宇，你想好了吗？这一切是你想要的吗？为什么这么说？觉得你真傻，你真的不应该为了我离开公司，也不应该为了陪伴我去超市当一个搬运工。你应该回到原来的位置。我原来的位置，就是在你的身边去照顾你、陪伴你。因为误会，我缺席了8年。现在我回来了，我不相信你真的愿意让我再回去。依然，你离开了我8年。这8年里，我只知道你离开了上海，有了我们的孩子。我不知道你为了这个孩子，你到底受了多少委屈，我也不敢想。我不敢去试想你这8年里的生活，因为每次想起来，我的心会很痛，特别的痛。我恨自己无能，不能去好好保护你。我不想再想这些了，因为我又重新拥有了你跟依恋。我只想好好珍惜你们俩，把1天当做2天来过，这样我才能把这失去的8年全都追回来。想好了吗？可是我真的不希望你为了我放弃原本的生活。什么是原本的生活？我现在拥有的一切才是我想要的生活，这才是生活，我想要的生活。我是一个男人，我不想做一个傀儡，什么都听别人的。我想变得有担当、有责任，这是我想做的，而我现在也做到了。我要好好把握它，所以以后无论你在哪儿，那就是我谭少宇的家。以我现在的经济条件和状况，我只能负担得起这么一个寒酸的戒指。希望你能体谅和理解。以前我不知道怎么去爱，但经历了这么多苦，我现在知道怎么爱你。所以这枚小小的戒指，代表了我的诚意，我的爱意，好，我要对你负的责任。从这一刻起，我把自己的心交给你，也希望你能把你的心交给我，好吗？但是你却说了，他怀抱是多么温和，是不是忘了我，你会更快乐？是不是忘了我，你会更快乐？
我把他们最幸福的时刻、最激动的时刻都给他拍下来了。嘿嘿。哎呦，你至于吗？你激动成这样干嘛呀？怎么不至于了？我说你是榆木疙瘩，你还不承认？这么感动的话，谁听了不感动啊？再说这场景，我还帮着设计了呢。哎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未来希望的那种求婚仪式是什么样的呀？我原来吧就觉得，求婚一定要在最高级的西餐馆里边，然后很大的钻戒，玫瑰至少要999朵，然后私人管弦乐团伴奏，在海边，就那种一出餐厅就可以看到大海的那种。唉，这，但我现在吧，经历这么多，我对这个幸福的定义已经改变了。老话，平平淡淡才是真。我不怕你笑话啊。我从小就觉得哆啦 A 梦和 Hello Kitty 应该是一对儿。我特别喜欢粉色，所以我觉得我就是 Hello Kitty。特别希望能找到属于我的那个哆啦 A 梦。至于求婚仪式吧，钻戒并没有那么重要，钻戒大小也不等于幸福啊。如果这个人我爱，怎么着都行；如果我不爱他，怎么着都没用。说的没错。你们在看什么呢？啊，我们没看什么呀。这个你不能看。我为什么不能看？因为你小啊，这个等你，哎，等你长大了，你就能看了啊。那我什么时候长大呢？你什么时候啊？你什么时候长他这么高了？你就算长大了。哎，对，行了啊，去玩去吧，玩自己去吧啊，去吧，乖。哎，小乐，哎，干嘛去了你？依然干洗的衣服帮拿回来。哟，这才多长时间呀？刚表白完就晋升成这家庭妇男了。不是，这男人跟女人一样，一旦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了，你干什么都不累，都愿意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是我认识那谭兆宇吗？啊？是啊，只不过这谭兆宇现在见不着依然吧，真是吃不下睡不下。哎呦，他描述的这个太幸福了啊，让我各种这个羡慕嫉妒恨啊。也有难的事儿。你说这依恋吧，每次叫我少宇帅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心里挺难受的。我就想把一切都告诉他，让他叫我声爸。但你想想吧，这一切都说了的话，他岁数这么小，就怕他接受不了。慢慢来吧。对，这事儿啊，别着急。你跟这依然呢，毕竟是有感情基础的。但是你跟依恋呢，得慢慢培养感情，你得陪着他呢，慢慢长大。毕竟呢，你已经错过了7年了，以后这日子千万就别再错过了。这我知道。但你别光说我，你这跟美兰妮呢，拖了这么久了，也不找个合适的时机表白一下。毕竟你跟这美兰妮的情况跟我和依然还不一样。你说美兰妮长这么漂亮，年轻，人又好，改天让人追去了，你得难受死。我这不是也想了吗？就是没找着合适机会。这还有什么合适机会？你不是诚心的吗？我是诚心的呀，我这诚心天地可见呀。
那不就得了吗？就表白吧。嗯，我上去。经经理来了啊，进来吧。谁呀？你找谁？刚刚是不是有一女孩进去了？叫薛晶晶。你找我们家教薛老师。家教？对啊。你是他什么人？哦，我是他朋友。你是他朋友啊？哦，那进来吧。那进来，我把你叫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对。哎，你先稍等一下，我就给你叫。哎，好，谢谢你啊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是，我那个，我不是过来。薛老师，这题怎么做呀？这是你。走，我们回去做作业。晶晶，对不起，别拉我，是我误会你了，是我不好。你是不是特别恨我？要不然你打我一顿也行啊。我为什么要打你啊？咱俩什么关系啊？蕾蕾，我告诉你，从你上次跟踪我开始，咱俩就一点关系都没有了，听清楚了吗？不是晶晶，别再跟着我了。安妮，忙什么呢？随便看一些图片资料。这才1个多月，你已经是我们这最受欢迎的设计师了，好几家公司都点名要求你来做设计。之前我跟辉达珠宝的老总吃饭时，他还特意提到你，说你前途无量，已经算是上海的新锐珠宝设计师了。没有，您过奖了，我这是刚刚熟悉工作，其实还有好多都不懂呢。别谦虚了，行了，这月的奖金我已经让财务打到卡上了，继续努力，不要让我们失望哦。好。喂，天乐，我们领导夸我了，啊，还说我是新锐珠宝设计师呢，哼，赞吧？你这设计被人认可了，我也觉得我倍儿有面子。这军功章怎么着也得有我一半吧？哎，我觉着啊，咱干脆找个地方庆祝庆祝吧。哎，你还记得上回咱玩那旋转木马那地方吗？旁边2楼有一西餐厅，咱就定那儿了，好不好？哎，对，行嘞，我呀收拾，马上就来啊！行，晚上见。哎。
么着？有什么事想不开，非要跳河自杀呀？啊？我又跟踪薛晶晶去了。啊？他去人家公寓里边，是给人家当家教去了。我误会人家了。哎呦，你误会人，你赶紧跟人解释一下，把误会解开不就完了吗？我解释了，他不听，他让我以后别再找他了。我觉得薛晶晶这回都快恨死我了。不是你吧？你这误会啊，闹得有点大。我估计人薛晶晶呢，一时半会儿啊还生你的气呢。你先得想办法把这气儿给消了，再跟人好好道个歉，没什么大不了的啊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的当家教，他为什么不告诉我一声啊？我都跟他说了，我能照顾他。你说他那么玩命挣钱干嘛呀？没准呢，人家有自己的苦衷。我觉着啊，你把这事儿啊问问清楚，别把这误会呢越闹越大。我觉得他这回啊是肯定不能再理我了。听我的，别气馁，相信你自己。你呢，得让他感受到你的诚意啊。护士，麻烦问一下药房在什么地方？左边1楼。啊，还有这个脑部 CT 在什么地方做？2楼右边。谢谢啊。我回来了。你干嘛去了？怎么了？我这给你打电话，你手机关机。经理说你这一下午都不在超市，你都去哪儿了？你给我打电话了？对呀。急死我了！嗨，没电了这。没有，我这送了依恋之后回来，突然头疼，正好顺路就去医院做了个检查。没事吧？没事，开药了，还做了个 CT， 说是后天去拿结果。不是你怎么会头疼呢？你经常疼吗？偶尔吧，是不是这一段有点累着了，休息不规律？那你以后有什么事儿要提前跟我说一下，要不然我会担心的。你会怎么样？我会担心你啊。担心我？啊。有了老婆就是好吧，都知道担心我了，真幸福。谁是你老婆了？哎，不是我老婆的话，那这手上戴的是什么呀？而且那天就在这块儿啊。没有。然后戴上了它，还抱得挺紧，不是吗？不是。哎呀，痒，就痒才搁着你。好了。吃晚饭了吗？我吃药了。坏人，我给你热饭去啊！我是吃饭呢，还是吃你呢？坏人！哎呀，就像坏人。吃饭了，你也好好。谁让你痒痒再吃再吃？快点，都拿进来。我帮你端。哎，咱俩认识多久了？小半年了吧？那你觉得我这人怎么样？你固执，大男子主义，说话还特贫。啊，我在你心里就这印象。这几个词儿可以换一种说法，坚持，做事有毅力，爷们儿，然后就是说话很幽默。最重要的，我觉得你很善良。我妈以前说过，衡量一个好男人的标准就是先要看他善不善良。以前我觉得这话挺普通的，现在想一想，还真是。如果一个人善良的话，就不会去伤害别人，即便他具有伤害别人的能力。那你觉得我怎么样？就是一开始啊，
我觉着你有点那个目中无人，有点那个娇气，那个有点那种被人宠坏了大小姐的感觉。后来我发现你这人也挺仗义的，而且也特善良，就是没有那种女孩子身上的娇柔造作。反正我一直认为哈，这美的第一要素啊，就是那个真实，那个自然。我觉得这些你都具备了。哎呀，那个你不会是因为我今天请你吃这顿饭，所以在这夸我的吧？不是我是发自内心的。你要觉得我是假的，那什么，那这顿饭就我请。不用。那酒后逢知己，咱们碰一个呗。来，碰一下。吃好了吧？吃好了，要不咱下去走走，消化食。去哪儿啊？就下面随便溜达溜达呗。行，走。我能有现在，其实要特别的感谢你，陪我找工作，陪我熬夜，帮我画图纸，每天还要忍受我各种吐槽。突然间这么跟我一客气吧，我还有点不太适应。其实啊，我什么都没做。你呢，要真不是吃软饭的，我们做什么都没用。你要真是干这行的，我们什么都不做，早晚有一天啊，你也会成功。听你这么说，我觉得我浑身又充满了自信的小细胞了。明天了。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天空很蓝，世界好大，爱是否会悄悄消散？你是否感受到我为爱发狂？坚持多久才能靠岸？保持沉默，试着洒脱，是我唯一对自己的把握。像一只发了疯扑火的飞蛾，坚持着。你说过，你希望你的哆啦 A 梦骑着白马，从五彩的童话世界里来接你。这白马真弄不着了，就只能骑着旋转木马来了。这五彩的童话世界也真是做不到，就只能改成从五彩的光里来接你了。你混蛋！这些话干嘛不早说呀？至少我还能祝福你快乐。我怎么混蛋了？我还记得你说过你喜欢粉红色，你还说你喜欢哆啦 A 梦。你呢，就是粉红色的 Hello Kitty， 我呢，就是蓝色的哆啦 A 梦。我愿意为了你变成粉红色的哆啦 A 梦。今天穿着这身衣服，我就是你的人了。这个戒指，它代表我的心。从今天开始，这一切都放你那儿保管了。另外，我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，做我女朋友呗。那天乐，你知道我为你流过多少眼泪，伤过多少次心吗？有时候我都觉得我特别的恨自己，我觉得我腿长得也不短呀，跑得也挺快。
怎么跟你这儿？我走也走不动了，跑也跑不了了。我这辈子是不是就搭你这儿了呀？不是，那你到底是答应还是不答应啊？说了，只要是自己喜欢的，怎么着都行；不喜欢的都没有用。哎，那是无名指，咱这又不是求婚。你这是干嘛呀？我这不是一表白吗？那在这儿什么意思啊？名花有主。下吧。夏宝，你这2天怎么不理我呀？不是说好了，钱的事我来搞定吗？老板说了，定金不着急。夏宝，你这什么意思呀？就是他吗？夏丹，我知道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工作也丢了，我可能配不上你了。可能你压根儿就没想过让我配你。你是早就想好了是吗？在你心里，我就是个备胎是吗？嘿嘿，小伙子，有话咱们好好说。就这儿。
你给我闭嘴！她现在还是我的女人，别碰我！你跟我演了这么长时间的戏，在我心里你就是我的女神，你知道吗？你们也太狠了，你们！我心都掏出来给你，你还是人吗你？你根本就配不上我对你的爱情，你就是个贱人！小伙子，这话可不能这么说啊！你说的都对，我欺骗了你，我们分手吧。不是这男的他有多少钱呀？2家西餐厅，1家酒吧。我觉得这事儿吧，就是有点奇怪，你就没说问问他身边的人？问了，都躲着我。你商量好了是吧？不是这事儿，你别想太多，也别想得太夸张了，可能那不是你想象的那样啊。他当着我的面跟我说分手，然后拉着那男的手走了。我特想当自己什么都没看见。我不生气，可是我真的难受，我就不明白，怎么就变成这样了？为什么？可能是为了让彼此的生活变得更好。我不好，我特别不好，我难受。你的话像一根刺，扎在我心里最重的位置，也许这就是你想要的方式。忘掉所有的故事，要你在我心中突然消失，也许这不是那么容易的事。我的痛却不是一下子，我努力做你想要的样子，我尽力了却又把自己找回来，每次我是最后一个傻子，不懂事，渐渐找不到了熟悉的坚持，真心来得太迟，花心偷走日子，属于我们最幸福的事。
怎么样，医生？没问题吧？检查结果怎么了？检查结果就是你的脑部长了一个瘤子，医学术语叫做脑胶质瘤。脑胶质瘤什么意思啊？这是一种颅内结瘤，现在已经向恶性扩散，就是通常所说的癌症。我不可能得癌吧？我之前做过检查的，状况都是好的，没问题啊。恶性脑胶质瘤体积小，潜伏期短，一般也就是2、3月时间就会发作。你的瘤子体积小，但是位置很深，周有很多的菌友结构。如果手术的话，会非常危险，几乎不可能成功。那没别的办法了。这样吧，我帮你留意一下。按照一般临床经验来看，即使有治愈的可能性，也会有后遗症，就是脑部神经受损。毕竟是脑部手术，里面很多神经是粘结在一起的。如果是后遗症，或是手术有什么不好的结果的话，会怎么样？会怎么样？比如说局部瘫痪，或者失明之类的。那如果我不接受手术，或是不接受任何治疗的话，我有多少时间？乐观估计，也就是半年左右。还想吃什么？我再买给你。这么多啊，够了。依然说过，女孩子啊不能多吃甜食的。少宇帅哥，你怎么想到下午来看我啦？我想依恋了。你想我了就可以随时来看我啊。是啊，我现在不就来了吗？好吃吗？还行吧。要求还挺多。依恋啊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说吧。你跟依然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对依然来说呢，你是最重要的人。而在我的生命中呢，你跟依然就是最重要的人。我心里边特别想一直守护在你们身边，去好好照顾你们两个。你现在就一直在我们身边啊。少宇帅哥，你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没事。那我问你啊，我如果不在你们身边了，你会不会想我？我还有天乐呢。我要你呢对我好，也要对依然呢更好。我要让你天天让我们开心，这样呢我就会天天想你的。可是我有自己的事情要去做，
以后不能经常在你们身边了。那以后就不能送我去上幼儿园，接我放学吗？你以后就不能和我一起玩拼图，给我讲小王子的故事，让我骑在你的肩膀上骑高马吗？不能了。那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了。骗你的。先生你好，我们店里动画片就这么多了。谢谢啊，款台在哪儿？款台在那边。你的脑部长了一个瘤子，医学术语叫做脑胶质瘤，现在已经向恶性扩散。如果手术的话非常危险，几乎不可能成功。即使有治愈的可能性，也会有后遗症，比如说局部瘫痪，或者是失明之类的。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没钱我也会很快乐。你的脑部长了一个瘤子，叫做癌症。你也来一口啊，来一口。我回来了啊，回来了。哎，在这儿呢。累了吧？来，快坐这儿。还行。抱给我。哦，哎对了，我给你煮了银耳莲子羹，我盛给你啊。好。买了这么多动画片啊？啊，正好刚刚路过音像店，知道依恋爱看动画片，我就多买了几张。是吗？这依恋要开心死了。是啊，来尝尝我为你精心熬制的银耳莲子羹。我自己来吧。我为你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甜啊！再来一口。好喝。我还在想呢，等过2天咱们俩串休一下，带着依恋去郊区玩一下吧，呼吸呼吸新鲜空气，放松放松。就这么定了。对了，你买这个蜡笔小新啊，太对了，依恋特别喜欢看这个，然后他还老跟我演嘛，说妈妈，我总觉得我肚子里面好像有100只大象，不拉不拉的跑过。他演的特别好。到时候我们3个一起看。麻烦你交给他，谢谢。
小丹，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你真的和那个人说实话，我有点不太相信。事与愿违，但人总要继续生活下去。也许我做了错误的选择，留给时间来评判。如果这是真的，我觉着你会后悔的。难道你从来不后悔吗？可我们有什么办法？随他去吧。我不管小丹她为什么离开我，这段感情对我来说太刻骨铭心了。我只是不希望以后回忆起来的时候，觉得自己什么都没给过她。这50万是我对她的承诺，也是对自己的承诺。我只是希望，在她的生活里，能有那么一点点幸福，是我给的。兄弟。他让我把这个交给你。没事，多大点事儿。真的不需要想念，下一个没有我的明天，在海平线的那一边，你最向往的世界。别怕飞得多遥远，把一切留恋停在分别之前，没什么会觉得遗憾，眼泪笑了的瞬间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谁来填满我的梦？我愿变成你翅膀下的微风，送别到那远
把一切留恋停在分别之前。没什么，不用怕，放心大胆的往前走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，都有我这个小太阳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谁来填满我的梦？我愿变成你翅膀下的微风，送别。卡里是你给我的5万块钱，上次你忘了带走，谢谢你，抱歉。回忆就算只有刹那会永恒，因为你永留在我故事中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谁来填满我的梦？我愿变成你翅膀下的微风，送别到那远方天空。感谢可以遇见你，才了解怎样感动。回忆就算只有刹那会永恒，因为你永留在我故事中，因为我依然爱你。这哭的也太凶了，咱过去看看吧。这要换作是你，我过去看你，你觉得心里舒服吗？你怎么没跟夏楠好好说说呢？你怎么不去跟夏楠好好说说呢？你去试试，那夏楠说得通了也得。这不都好好的吗？怎么突然就变这样了？这本来啊，没有这姓苏的，爱宝呢挣这50万啊，觉得心里头幸福。现在夏丹这一走吧，他就变得一贫如洗了，他幸福感一下没了，你还帮他哭，你就让他哭出来吧，哭着他心里舒服。听您唱多好啊，是不是？学的。对。让你学的。月。洗衣服是吧？啊。给我，过来。不用，我就放在洗衣机里就行了。我去，你跟这2个吃货聊聊天，看看电视，吃点水果啊。看看人家呀，烦死了！同样是男朋友啊，水都不让一人沾。再看看你，我怎么坐着也招着你了，躺着也能中枪啊？哎，不过这邵宇现在变化挺大的哈，360度大转变，怎么着？这是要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呀？哎，真的是熬出头了。邵宇这让我看了，我都有点不习惯。你都不知道我在他家的时候啊，那甩手掌柜，酱油瓶倒了不会扶一下。现在，爱情太不可思议了。不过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了啊，在超市的时候也是一点累活啊、重活都不让我干，以前原来那些脾气性格都没有了。来，喝点牛奶。啊。还有这洗衣粉快用没了，在哪儿？柜子里啊。我帮你去拿吧。我去。我也喝牛奶。我的呢？看呐。看见了，这么使劲。等一下。会不会有问题啊？他现在这么好，是不是做什么错事儿了？先卖一些乖什么的。我发现你吧，就是一贱皮子啊！人家不搭理你的时候吧，你说人没良心；
人要搭理你了，对你好了，你就怀疑这个怀疑那个，那你还让我们怎么做呀？是吧？我觉得少宇现在不会了，我相信他。哎，您吃一口。所以以后无论你在哪儿，那儿就是我谭少宇的家。我所说的话非常危险，几乎不可能成功。我要你呢对我好，也要对依然呢更好。我要让你天天让我们开心，这样呢我就会天天想你的。即使有治愈的可能性，也会有后遗症，就是脑部神经受损，比如说局部瘫痪，或者是失明之类的。累了吧 ？Cappuccino， 你的最爱，我自己学着做的，你尝尝。好喝吗？好香啊！哦，对了，你前2天说去医院看病，怎么样？出结果了吗？没什么事儿，他说我多注意休息，规律点就好。你这身子啊，就是金贵，这刚多少活儿就受不了了。明天我休班去看看依恋。算了吧，好不容易歇1天，还在家好好养养吧。嗯。想他了。我来喂着。啊，没事，你歇会儿吧。你刚码完那边的货。没事儿，我多干点儿，你就少干点儿吧。怎么了？这2天没日没夜的帮我，这是我的工作，我来。来呀，我来吧，给我吧。没事，你去歇着啊。还有，以后撕这些货品上价签的时候，记得沾点水，别用指甲硬抠，又伤指甲又伤皮肤的。别光说我傻，自己学着照顾着自己。我知道。去吧，歇着去。我真的不累。那你累了就歇会儿啊。好。晚上有空吗？一起吃个饭。日料啊，可以。我40分钟吧，我在玩具城给依恋挑个玩具。一会儿见。你好，这是我们新推出的 Hello Kitty， 可以录音。您看，按一下左边这个是可以录音的，再按一下右边这个是可以听到您的声音。您试试。依恋，帮我拿个行李。好的。依恋，我好想你，好想你。哎，有什么话呀？非得上这儿说来，跟家不能说吗？嗨，这不也有一段时间，咱俩没在一块儿吃个饭、喝个酒，随便聊聊了。所以今儿就约这儿了呗。操，还弄那么煽情。丁乐，
咱这认识也有10年了吧？上大学那会儿，我就喜欢跟你一块儿喝酒，听你在那儿耍贫。我承认，那个时候我确实挺封闭的，挺多事儿跟你没那么坦诚。但在我心里边，我把你林天乐当做我最好的朋友。致青春呐！得嘞，来，都在酒里了，干了啊！我活到这个岁数啊，觉得最对不起的，最亏欠的那个女人就是依然了。我觉得我现在做什么事儿，其实都弥补不了什么，但我心里边很爱她，特别爱。但是我现在这种状况什么都给不了她，我觉得对不起她。不是，那你就好好对人家呗。你看啊，人什么都不要，就想跟你在一块儿。不过我得表扬表扬你，最近表现不错啊，跟换了一人似的，继续保持。哎，不是你呀，别老在那梅兰妮的面前表现，她老拿我跟你比，这两天老就冷嘲热讽的。行，以后不让她看你。其实我一直也没时间好好谢谢你。这之前是依然在你那儿，你一直挺用心的照顾他们娘俩，接着又是我住到你那儿，给你添了很多麻烦，我觉得特别不好意思。来，第2杯酒。嘿，这话说的见外了啊！天乐，还有第3件事。我想拜托你一件事。哦，什么事儿啊？就是如果有一天，因为其他别的事儿，我离开你们了。离开了你要去哪儿啊？不是，我就随便一说，我就真离开了。你答应我这件事儿。你说。替我好好照顾依然跟依恋，一丁点的委屈都别让他们受，行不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听好了，这照顾依然跟依恋这事儿呢，要靠你自己，你知道吗？你说这话我明白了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乱七八糟！我发现你喝点酒还花挺多，还。没有，我就是瞎说。就咱换个边想，就你真有什么事儿，我也一定会好好的照顾美兰妮。那肯定的，这不用你说啊。就说你跟依然没这关系啊，我跟依然也是朋友，他要什么事我肯定得帮忙啊。记住你说这句话。哎，我这又干了，我这刚喝这一点。行，干。哎你。干嘛这么盯着我啊？怎么了？你看出什么了？我想把你的样子深深地刻在我的脑子里，想你的时候就翻出来好好的看。你想我的时候，我就会在你身边啊，还用刻在脑子里啊？要刻的。
记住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我知道，让我抱抱你吧。来。真希望一辈子都能这样抱着你。我也是。抱得紧紧的。